Hello，我是明哥。明哥的美国生活，我们今天喂鸡，我们的鸡生蛋了。好，现在看一看，我们鸡生蛋了。来，过来，过来看一看，看一看鸡蛋，来照一下鸡蛋，你近照，你近近照看，看看这三个鸡放的蛋。好，照照鸡，再照照鸡，来看看我们的鸡已经放蛋了，四个小鸡。好嘞。哎，看照着我，好，我们的鸡终于放蛋了，我们是4月份买的鸡，现在是离远一点照不到我，离远一点，对，好，那我们4月份买的鸡，我们现在是9月中旬放蛋，现在已经放了有1个星期了，大概9月中旬，也就是五六七八九5个月就放蛋了。本来我们大家都说他第二年开春放蛋，现在是5个月就放蛋了。好，我们就聊到这里，拜拜。